台湾客家话罗马拼音译本教材。本书是纪念编写客家白话诗教科书，并热心推行的前辈冯广成牧师。第11课生日的歌。在嘟嘟买豆腐，在便便买牛眼，在圆圆买半圆，在长长买猪肠。在嘟嘟买豆腐，在便便买牛眼，在圆圆买半圆，在长长买猪肠。老阿伯洗刷刷，飲來路塞頭閘，煮錢湯請人客。老阿伯洗刷刷，飲來路塞頭閘，煮錢湯請人客。排排草，衝山高，牙大鼓，字大落，心口做下朝田落，田落學，速度加趕腳，加趕愛愛叫。心口哈哈笑，排排草，衝山高，牙大鼓，字大落，心口做下朝田落，田落學，速度加趕腳，加趕愛愛叫，心口哈哈笑。阿舅見阿舅節。生活叔婆做生日，愛本愛去也唔本愛去，開愛打扮2、3日。阿舅見阿舅節，生活叔婆做生日，愛本愛去也唔本愛去，開愛打扮2、3日。第5，我比咧米當當。把蔥的大先生，先生翻那轉，雙隻小屁卵。第5，我比咧米當當，把蔥的大先生，先生翻那轉，雙隻小屁卵。第6，火焰蟲節節蟲。桃樹下吊燈籠，燈籠光照四方，四方暗跌落坎，坎下一枚針，飲來送觀音，觀音面前一頭鵝，個多三擔又一籮，本得你來挨幽默。第6，火焰蟲節節蟲，桃樹下吊燈籠，燈籠光照四方，四方暗跌落坎，坎下一枚針，飲來送觀音，觀音面前一頭鵝，個多三擔又一籮，本得你來挨幽默。第7，14歌。111，松樹迷上一支筆。222，兩字情家大把作。333，托太 Q 萬先生。444，兩字情家大鬥士。5月15好家5。666，河北村莊火燒鑊。777，木匠師傅豉油切。888，窮苦人家寫埋白。999，兩字情家啉老酒。10，是把班人軟葉葉。第7，14歌。111，松樹迷上一支筆。222，兩字情家大把作。333，
托太口我万心三。是，量子请假大都是。5月15好加666河北村庄火烧屋。777木匠师傅豉油切。888穷苦人家洗麦白。999量子请假啉老酒。1018年元入。7怪死人呢，唔好叫，阿公买饭偷，一粒咸一粒臭，唔好叫，阿妹撩你手，一下前一下後，唔好叫，阿爸變自由，比上天真奇妙，唔好叫，阿哥下掉豆，南豆樹，師傅鳥。飯頭食香香，阿妹想多開，只有田亂比，掉豆跌落地，生人呢無高叫。7怪生人呢，唔好叫，阿公買飯頭，一粒鹹一粒臭，唔好叫，阿妹撩你手，一下前一下後。唔好叫，阿爸變自由，比上天真奇妙。唔好叫，阿哥下掉豆，南豆樹，師傅鳥，飯頭食香香，阿妹想多開，只有田亂比，掉豆跌落地，生人呢無高叫。